我不在马前归孙来。24名结业习艺生轮番上阵，在舞台上施展所学。传艺中心传统艺术接班人驻团演训计划迎来第一届结业习艺生，包含前台后场，涵盖歌仔戏、布袋戏、京剧、客家戏等多个剧种。每位习艺生在严格的训练下，不畏困难与艰辛，经过4年将近6000个钟头的培训，将所学呈现在艺师与家人的面前。其实这4年呢，真的是越走越感慨，因为其实在学习的过程中，就是有蛮多比较年长的艺师，就是逐渐的慢慢的离开。那我自己身边就有大概2-3位左右的老师，就是离开了这样子。那当然他们的离开，就是让我们会觉得我们必须要更努力的坚持走在这条路上，不管他有多辛苦，因为讲真的蛮辛苦的。有时候我们需要5点5-6点就起床出门。到7点必须要到演戏的地方，然后一路演到晚上10点半才可以回家。那中间的时间就是你必须要去演活戏，在外面演名戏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去理解你应该怎么样在演活戏的过程中，后场的乐队应该怎么样跟前场做搭配，该怎么样去学习跟前场的演员沟通，该怎么样让这个音乐听起来更流畅，该怎么样让观众想要鼓掌。这戏当来真正老血老肝，讲实在的，运动唔惊，上惊是啥物？得袂到朋友的支持，家人的关怀，伊家就是咱文化部各位长官对咱的一挂爱护。但是今仔日站在舞台上，相信咱这习艺生拢感觉到长官老师们对我们的厚爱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崔凤要讲的是，老师今天呢，在我们有限的时间跟剧团呢这样紧凑的时间之内，这4年来，他们真的太辛苦了，真的刚你刚说的流血，对不对？流汗、流眼泪，对对对，所以该流的通通流了。但是还是坚持下来，这个就不容易。那老师要送给你们的就是所送的这个东西的意义，扇子代表文戏，法宝代表你的武戏，希望你们以后文武双全，还有台前台后你们都在帮忙，随时补位，那个就叫做德艺双全。越是经典，是越是那一些名家在观众面前达到的最高境界。你怎么来？那你讲到要搬来搬来哦，爱有宽心。传艺中心驻团演训计划结合民间剧团与资深戏曲前辈，透过以演代训、以戏代工的驻团实务训练，培育适合剧种生态的新一代戏曲人才，希望透过系统性的政策完善产业链，让传统艺术得以永续流传。传艺中心呢，在推动呢，这个接班人计划呢，其实是把一条产业链，传统表演艺术的产业链拉起来看，从呢人才的培育、展演，一直到就业，我们把产业链拉来看之后，就会发现哪里有断裂，所以我们就会开始用计划去补这些断裂，然后呢，能够透过文化部的支持跟传艺中心的去执行，能够把这个表演艺术的支持，传统表演艺术的支持体系给完整的建构出来。今天的驻演的这个驻团的演训，就是人才培育的开端。经过了4年的有成，我们接下去会为大家呢再推动呢青年入团，所以今年的24位的习艺毕业生中，有13位，我如果没有记错，应该有13位加入了青年入团，开始你们正式的职涯的第一步，也开始成为每一团的
珍贵的资产。那么呢，如果没有加入千年入团的，我们还有宜兰的传艺园区，是一个呢提供展演的一个机会的场域，所以我们也会有助园的这个演出的机会，也欢迎呢所有毕业生脚步不要停，继续你们的生涯，继续走你们所想要的路。那在特别的也要说明一下，我今天特别去查哈，在2018年有61位习艺生，61位，只有24位吃的苦中苦，毕了业。所以我相信在未来的路上，你们绝对可以在舞台上发光发亮，成为人上人。先祝福你们。为什么今天会特别有一个受证典礼？我跟各位报告，也是很多文化界的人很担心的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你看在座作为很多的这个大师级的艺师，那么过去在他们那个年代创造的，引领了一个一代一个时代的风骚，创造了一个时代的共同的辉煌的成就。但是呢，他们就很担心说啊，为什么都没有传习，是不是可以模仿法国这个艺师大师级那种一代一或一代多的，就是老师亲自授课。那我们跟他报告说，其实我们已经在有在进行了。他说那我们为什么不知道？所以今天说特别一个公开的受证典礼。这受证呢其实有几层意义嘛，一个就是感谢我们大师级的过去辉煌的贡献，同时他们愿意把自己的所学传承给下一代。第二个也是我们恭喜我们这个毕业的结业生呢，经过4年淬炼，数千个小时的考验，昔日青涩的习艺生们即将成为独当一面的专业演员与乐师。传艺中心也将提供更多的舞台，让这群戏曲新秀在传统艺术领域展翅翱翔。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。